好了，兄弟们，这是我们的露营地啊。现在看看这个天，又开始阴天了，估计着晚上会有大暴雨啊。帐篷已经全湿透了，我们去看看。看了吗？这就是昨天一夜的雨漏的，没有办法，所以我们今天晚上还得继续住在小车里面。哎呀，再来看看啊，今晚要怎么睡呢？把这个东西啊，把它拉开以后，哎，把它扁在这儿，然后呢，我把后座呢，把后座给它放倒了，放倒了底下也都给垫了，垫了以后，我看啊，这个地方再找个东西给它垫上它，垫上以后把垫子一铺，然后睡在那一放，晚上还得要去这么睡，这样睡能靠点谱啊，就甭管外面有多大的雨，车上还是没有的问题的。但是现在有美容不足啊，每天这么拉的也不行，我打算要改这个车了。这个车因为它毕竟它这个地方特别宽，我要把它给做一个箱子啊，做个箱子里面可以放一些自己的一些个装备，比如说衣服啊，还有一些日常的一些个用品，也不会来浪费这个空间。下边放衣服，然后这个座呢就不需要把它再给折开了，直接还是放到上面去啊，然后呢继续把这垫子一铺就可以再睡了。他们还在做饭，吃点东西，估摸着就差不多了。营地里来了一只狗狗，狗狗，狗狗，这是哈士奇，怎么是野狗？这是米粥啊，米粥。这是今天中午还剩点豆腐。啊，这还有点冬瓜，冬瓜洗一洗。把中午的剩菜一热，再回会锅。好了，虽然咱们今天是剩饭啊，但是我们也不能马虎，咱们掺点什么？掺点牛肉丸啊，给大家看一看。各种纹啊，虾纹、鱼纹、牛肉纹。很好。各种东西。快熟了，快熟了。不行啊，这菜。还倒盐，这是盐。你啥时候给这个汤面放盐了？哎呦我的妈！昨天就放进去了。哇，这整这一大碗，我能吃下去吗？你尝尝看咸不咸？你尝尝吧。哦，有味道。你爱吃咸的，就这碗饭，这没了，你自个儿弄着吃吧。这怎么吃啊？这个？不管你。在我们的心眼里，我们十分感谢979。因为九七九每天都在付出，每天呢做饭，啊，管着我们三个人的这个口粮的问题，今天做什么菜啊，明天搞些什么东西，七七八八的很不容易，所以我和阿豪呢非常隆重的给他起个外号叫老妈子，知道吧？所以以后大家不要管他叫九七九了，管他叫老妈子啊。好了，虽然我们是剩菜剩饭，但是我们也加了点货啊。咱们今天的视频呢就到此结束，明天我们再见，别忘了关注。强力推荐，明儿见。